航空史充满了谜团和奇特事件，从时间跳跃到鬼魅邂逅，这段视频将深入介绍发生在飞行途中的7件最令人毛骨悚然的事件。第7个，英国航空公司5390号航班空中险些失事。1990年6月10日运营的英国航空公司5390号航班，一开始只是从伯明翰飞往马拉加的例行航班。然而，起飞20分钟后发生的事情挑战了这一常规，使航班陷入了非同寻常的境地，成为航空史上最令人毛骨悚然的事件之一。机长蒂莫西·兰开斯特 （Timothy Lancaster） 和副驾驶阿里斯泰尔·艾奇逊 （Alistair Aitchison） 是当天执行飞行任务的2名经验丰富的飞行员。当飞机上升到17300英尺的高度时，机舱内响起了令人震惊的爆炸声，紧接着机舱窗户也发生了爆炸。不可思议的事情发生了，由于突然减压，兰开斯特被吸入飞机中部。他的双腿被困在飞行控制装置中，身体暴露在10倍的怒火和室外的严寒中。艾奇逊表现出了令人印象深刻的应变能力和临场应变能力，他立即控制了飞机。他发出了紧急求救信号，并开始快速紧急下降到可以呼吸的高度。在努力控制飞机的同时，机翼紧紧抓住兰开斯特的双腿，与狂风和0度以下的气温做斗争，防止他彻底离开。机舱内，乘客们惊恐万分，但还是服从命令，赶忙遵从突然下达的紧急命令，戴上氧气面罩和矫形器。在一片混乱中，空姐奈杰尔·奥格登 （Nigel Ogden） 承担起了搀扶兰开斯特机长的阴郁任务。他在体力耗尽前坚持了15分钟，令人难以忍受。尽管气温极低，奥格登也伤痕累累，但他的勇敢行为阻止了兰开斯特被拖入虚空。当受伤的船长躺在机舱地板上时，艾奇逊成功着陆。飞机着陆后，机组人员松了一口气，他们躲过了一场几乎致命的空中事故。兰开斯特机长展现了非凡的勇气和卓越的专业技能，排除万难，从可怕的经历中幸存下来。他被紧急送往医院，在那里他花了几个月的时间从冷冻、骨折和休克中恢复过来。令人惊讶的是，5个月后他又飞了起来。事件调查发现了一个惊人的错误，在维修过程中，1天前刚刚更换的挡风玻璃被安装了错误的螺丝，导致挡风玻璃在高空因压力差而脱落。此事的责任人并非英航员工，而是一名承包商，他没有遵守英航的维修程序。由于这一事件，全球航空业的验证和维护程序进行了重要修订。英国航空公司5390号航班事件见证了机组人员的勇气、专业精神和抗争精神。毫无疑问，他们的行动挽救了当天机上87名乘客的生命。这起事件清楚地提醒人们，航空业中可能会发生意想不到的危险，以及严格的标准和安全程序的重要性。5390号航班上发生的事件虽然可怕，但对后来航空安全措施和程序的发展至关重要。第6位，意想不到的副驾驶，小精灵传奇。航空史与惊奇、恐惧和神秘的故事交织在一起。在这个故事中，贯穿始终的一条线索就是奇特的民间传说——小精灵 （Gremlins）。据说这种神秘的生物会在飞行途中对飞机造成损害。作为飞行员所面临的未知恐惧的缩影，这些生物至今仍是航空民间传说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据说 Gremlin 一词源于古英语 Gremian，
意思是刺激。虽然 Gremlin 主要是现代的产物，其起源可以追溯到20世纪初，但这些生物背后的想法可以在许多文化的民间传说中找到。其中一种文化代表了其版本的调皮捣蛋的实体，会造成莫名其妙的问题。在世界大战期间，飞行员和机组人员开始报告他们的飞机出现了莫名其妙的故障和失灵。驻扎在马耳他、中东和印度的英国皇家空军士兵首次发现了 Gremlin。飞行员们报告了一些奇怪的事件、机械故障和导航问题，并幽默地将其归咎于这些淘气的生物。据说，隐形的小精灵操纵着引擎，咬断电缆，摆弄表盘，制造骚乱，扰乱飞行员。这些故事最初只是飞行员面对危险的一种机制，很快就像灰尘一样在机组人员中传播开来，获得了生命。很快，人们就把小精灵想象成一种顽皮的生物，它们身材矮小，带着恶魔般的微笑，喜欢在飞机上捣乱。它们经常被归咎于莫名其妙的技术故障或事故，而这些故障或事故似乎没有任何合乎逻辑的解释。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这些关于小精灵的故事广受欢迎，以至于在1943年引起了作家兼战斗机飞行员罗尔德·达尔的注意。曾任英国皇家空军中队长的达尔写下了《小精灵》一书，使这些顽皮生物的传说深入人心。这个故事甚至引起了沃尔特·迪斯尼的注意，他计划根据这本书拍摄一部动画电影。虽然这部电影最终没能实现，但小精灵们不仅是混乱的生物，他们还被视为尊重不可预测性和飞行危险的象征，尤其是在航空业发展的早期。许多飞行员在飞行前都要举行仪式来安抚这些反复无常的生物，认为他们是天空的守护者，需要得到尊重和安抚。然而，随着航空技术的发展，关于小精灵的故事开始逐渐淡出人们的视线。这些进步让人们对飞机有了更深入的了解和控制。以前归咎于小精灵的事故，现在可以合乎逻辑地解释为机械或电子故障。然而，小精灵并没有被完全遗忘，它们仍然是航空世界的一部分，在文学、电影甚至航空语言中都占有一席之地。小精灵 Gremlin 一词偶尔被用来描述飞机机械或电气系统中出现的任何无法解释的问题。Gremlin 的精神仍在延续，提醒着人们飞行的魔力所带来的莫名、未知和固有风险。在人类飞行相对较新且仍然充满神秘的时代，这些生物体现了人类将无法解释的事件归因于超自然力量的倾向。它们成了与飞行相关的风险的化身，它们在民间传说中的存在是对航空固有的真实的，有时是无法解释的危险的认可。虽然我们现在生活在一个理性和科学的时代，对飞机的了解大多基于有形的问题，但小精灵的故事却永恒地提醒着我们，航空业曾经是不确定因素的天下。这些故事总结了历史上的一个时刻，人类在冒险进入未知领域时，带来了他们的神话和恐惧。小精灵的传说继续在人们的脑海中浮现，使那些航空先驱时代的魅力和不安得以延续。5号神秘的513号航班，513号航班之谜是航空史上一个引人入胜的独特故事。这起莫名其妙的事件造成的失踪和再次出现的故事，不仅让航空界感到不安，也引起了阴谋论者和怀疑论者的激烈争论。他们都试图揭开这个谜团。
1954年9月4日，一架雄伟的洛克希德超级星座飞机从德国普罗旺斯地区的艾克斯起飞。这架飞机被称为513航班，由著名的圣地亚哥航空公司运营。这架飞机运送了88名乘客，他们都希望能抵达巴西阿雷格里港。飞行时间被设定为大约18个小时，这是一次相对较长的飞行，但在当时是常规飞行，长途旅行很常见，也被认为是安全的。然而，在回程飞行中，513号航班始终没有到达目的地。在机上发送了一条例行信息后，飞机和乘客消失得无影无踪，就像被天空吞噬了一样。与所有失踪飞机一样，大量搜救行动展开，拼命寻找飞机的任何线索或残骸。但是，尽管尽了最大努力，却始终没有找到飞机的任何残骸或迹象。几周过去了，几个月过去了，几个月过去了，几年过去了，513号航班之谜似乎注定无法解开。机上人员的亲属和朋友陷入了绝望之中，他们承受着不为人知的痛苦，却又看不到解决的办法。1989年10月12日，在飞机失踪35年后，人们在阿雷格里港的天空中发现了一架飞机。与所有的逻辑和预期相反，那是513号航班，作为过去的幽灵再次出现。在目击者目瞪口呆的情况下，飞机完成了进场，准确地下降并安全降落在阿雷格里港机场。这一事件令观察现场的空中交通管制员和地面工作人员感到惊讶和难以置信。然而，也不乏怀疑论者认为513号航班的故事是一个精心策划的骗局或都市传说。他们指出缺乏关于这次特殊飞行的官方记录或公开文件，以此证明其观点。他们声称航班的消失或重现没有事实依据，理由是没有乘客宣言、空中交通管制记录或其他形式的有力证据可以使故事具有可信度。尽管怀疑和缺乏证据，圣地亚哥513航班的故事仍然吸引着人们的注意力和想象力。这仍然是一个悬而未决的谜团，一个令人不寒而栗的故事。一架航班凭空消失，30多年后又回来了，时间被定格。无论这个故事是集体想象的产物，还是真实存在的无法解释的现象，513号航班的故事始终是一个令人不安的故事。它挑战着我们对时间和空间的未知可能性的理解。它提醒我们，尽管我们在技术和理解方面取得了巨大进步，但现实生活中仍有一些方面是我们无法理解的。这个故事激发了我们的好奇心和对世界及其他事物的惊奇感，提醒我们宇宙中仍有许多奥秘等待我们去发现和了解。4号从过去归来的航班，914号航班的飞行故事中有许多令人不寒而栗的谜团，其中不乏挑战逻辑的莫名事件。被称为晚了37年才降落的飞机的914航班事件，是至今仍令人惊讶和争议的谜团之一。914航班是泛美世界航空公司运营的一架4线道格拉斯 DC 飞机。1955年7月2日，这架飞机载着57名乘客和6名机组人员开始了从纽约到迈阿密的例行飞行。这次飞行本应持续几个小时，但914航班却消失得无影无踪，没有留下任何遗体或救援痕迹。紧张的搜救行动没有结果，飞机被宣布失踪。
这一事件给航空界和家属带来了巨大的打击。随着时间的流逝，914航班之谜被记录为航空史上众多莫名失踪事件之一。然而，914号航班的传奇并没有就此结束，相反，它出现了一个更加令人不安的转折。1992年9月9日，一架飞机从厚厚的云层中出现，向委内瑞拉加拉加斯机场的控制塔申请降落许可。这架飞机被确认为从纽约巴拿马飞往迈阿密的914号航班。意识到914号航班失踪的航空管制员们，尽管带着不相信和忧虑，还是批准了飞机的降落。当飞机降落时，它确实是一架道格拉斯 DC-4， 与914号航班失踪的机型相同。这架飞机看起来很新，不像是一架应该有近40年历史的飞机。飞机驾驶员似乎有些困惑，因为迈阿密的机场并没有达到他的预期。当他们告诉他这是1992年时，飞行员的反应是难以置信。为了增加神秘感，飞机上的乘客和机组人员似乎都处于时间静止状态，没有受到近40年时间流逝的影响。这一事件引发了广泛的猜测和众多理论，从虫洞和时间扭曲到外星干预。然而，许多怀疑论者质疑这个故事的真实性，他们认为没有任何具体证据，如官方飞行记录、乘客宣言或可信目击者的报告来支持这一事件。没有任何物证，如飞机本身或乘客的个人物品。没有报告或后续调查也会引起怀疑。许多人认为900航班的故事，14人的时间旅行是一个虚构的故事，一个从互联网深处出现的都市传奇。无论914航班的故事是真实还是虚构，不可否认的是，它吸引了许多人的想象力。如果它是真实的，那么它就对我们所理解的时间、空间和现实的本质提出了耐人寻味的问题。如果它是一项发明，它就证明了我们对无法解释的事物的迷恋，以及我们对非凡可能性的渴望。无论如何，914号航班失踪案仍然是航空传统中永恒的一部分。这架据说从过去返回的航班提醒我们现实与五花八门的王国之间的一线之隔。飞越未知世界第3集 DB 库珀绑架案。 DB 库珀绑架案是航空史上最吸引人、最持久的谜团之一。这起事件并不是飞机失踪的故事，而是一起大胆的绑架案和一个在空中消失的狡猾罪犯的故事。1971年11月24日下午，感恩节的前一天，一位名叫丹·库珀 Dan Cooper 的男子登上了西北东方航空公司从波特兰飞往西雅图的305航班。据描述，他是一个40岁的面无表情的男子，身穿黑色领带和白色衬衫的商务套装，手提一个黑色公文包。库珀彬彬有礼，谈吐得体，不符合人们对嗑药罪犯的刻板印象。起飞后不久，库珀递给飞行人员一张纸条，说他的公文包里有炸弹，飞机上的人被绑架了。在打开公文包时，飞行员看到了红色圆柱体、电缆和电池，这似乎是一枚炸弹。库珀索要20万美元现金，相当于现在的130万美元。4个降落伞和1辆加油车准备为飞机加油。在西雅图着陆后，库珀的要求被转达给了当局，他们急忙满足了库珀的要求。库珀担心机上乘客的安全，当飞机降落在西雅图时，允许所有乘客和一些机组人员下机。当他的要求得到满足后，库珀命令机组人员飞往墨西哥城。然而，库珀有一个非常具体的飞行计划，
他要求飞机低空飞行，放下起落架，以低于正常速度飞行。这些条件非常适合跳伞。在西雅图和雷诺之间某处的暴风雨中，库珀完成了这一匪夷所思的壮举。在一个漆黑、冰冷、狂风暴雨的夜晚，他从仍在飞行中的波音727飞机的后楼梯跳下，而救援资金却陷入了未知的深渊。当飞机在里诺降落时，命令的力量已经在飞机上了，但 DB 库珀已经不在了。一场大范围的搜索开始了，多个联邦、州和地方警察机构对可能的跳伞区域进行了搜索。尽管他们尽了最大努力，但除了多年后即1980年在哥伦比亚河附近发现的一小笔钱外，他们没有发现库珀降落伞或钱的踪迹。这起绑架案被称为诺杰克诺罗伊斯特绑架案，调查延续了数十年，追踪了数千条线索。多年来，提出的嫌疑人不计其数，有些人甚至承认自己就是库珀。但是，还没有确切的证据证明他们中的任何一个就是那个狡猾的绑匪。DB Cooper 一案成为美国民间传说的一部分，他的大胆逃亡和命令部队的无力抓捕，引起了一种强烈的钦佩。这成了一个反英雄的经典故事，他嘲笑体制，消失得无影无踪。DB 库珀的绑架案之所以重要，不仅因为他的大胆，还因为他对航空安全的影响。由于这一事件，世界各地的航空公司实施了更严格的安全措施，重塑了飞行体验。时至今日，这起案件仍然是商业航空史上唯一一起没有破获的空中海盗案件。2016年，联邦调查局在历经45年的穷追猛打之后，正式结束了对此案的积极调查。不过，档案仍然悬而未决，这意味着在主动调查停止的同时，任何出现的与降落伞或钱有关的重要物证都将被视为公开审。2号阿罗哈航空公司的243号航班，这是一个令人不寒而栗的证据，它证明了飞行途中可能发生的意外危险，以及机组人员在极端压力下令人难以置信的应变能力和专业精神。1988年4月28日，阿罗哈航空公司的243号航班，一架波音737客机从西洛飞往檀香山，机上有89名乘客和6名机组人员。飞机起飞约20分钟后，当飞机在24000英尺的高度航行时，机舱内发生了爆炸性减压。斯特里伯一侧18英尺长的机身部分发生爆炸，从机舱后方到前翼区域留下了一个巨大的洞。突然的减压吸走了一个降落伞，克拉拉贝尔南星。不幸的是，这个降落伞再也没有找到。其他乘客虽然受了重伤，但都被安全带保护在机舱内。剩下的机舱向着晴朗的蓝天敞开着，风猛烈地吹了进来，形成了一幅超现实主义露天房间的景象。机长罗伯特·舒恩斯海默 （Robert Schornheimer） 和大副马德琳·汤普金斯 （Madeleine Tompkins） 面临着一个可怕的场景。机舱门打开后，他们可以直接看到机舱内部和外面的天空。尽管飞机遭到了灾难性的破坏，机舱内失去了压力，并伴有强烈的风噪，但他们仍能保持对飞机的控制，避免了严重事故的发生。他们成功地将飞机安全降落在毛伊岛的卡呼路伊机场，挽救了机上95人中94人的生命。他们在如此极端的条件下成功地处理了这一情况，至今仍被认为是航空史上的一项显著成就。随后的调查显示，机身故障的原因是腐蚀加剧了金属的疲劳。这架飞机在充满盐分的大气环境中运行，并且由于频繁的短途飞行而承受了无数次的加压循环，其机身随着时间的推移而减弱。
这起悲剧性事件唤起了航空业对飞机老化问题的关注。243号航班的后果对航空安全标准产生了深远影响。联邦航空管理局制定了飞机老化规则，要求航空公司定期检查最老的飞机，寻找结构上的弱点。这起事件也使人们对金属疲劳和腐蚀的影响有了更深入的了解，从而改变了飞机的设计、材料和维护程序。阿罗哈航空公司243号航班常被称为阿罗哈航空公司敞篷航班，事件清楚地提醒人们，飞机结构内部可能潜藏着看不见的危险。这也凸显了训练有素的机组人员在灾难面前为确保乘客安全所发挥的关键作用。一架机身缺少重要部分的飞机成功着陆，仍然是人类在最困难的情况下的能力和决心的有力证明。这一事件也标志着航空安全领域的一个重要转折点，表明即使在悲剧发生后，也可以从中吸取重要教训，从而促进行业的改进和进步。他强调了严格的维护和检查制度的重要性，尤其是对老旧飞机而言，并制定了更好的安全协议。这些协议至今仍在为航空旅行带来益处。因此，阿罗哈航空公司243号航班事件的影响远远超出了事件本身，并在很大程度上影响了航空安全的未来。1号东方航空401号航班的幽灵遭遇。东方航空401号班机事件是一个令人不寒而栗的鬼魅遭遇故事，在航空史上留下了不可磨灭的印记。这起发生在1972年12月29日的事件，将超自然现象的概念及其对飞行安全的潜在影响推到了风口浪尖。401号航班是一架洛克希德 L1011 TriStar 型飞机，载有176名乘客和13名机组人员，从纽约飞往迈阿密。当飞机向迈阿密下降时，机组人员担心起落架上的指示灯无法正常工作。机长鲍勃·洛夫特 Bob Loft 和大副艾伯特·斯托克斯蒂尔 Albert Stockstill 将注意力集中在解决问题上，却没有意识到等待他们的将是可怕的后果。在他们的努力下，飞机意外下降到指定高度以下，而机组人员却毫不知情。就在他们忧心忡忡的时候，401航班下降到了黑暗的大沼泽地，并以全速坠入沼泽地带。这次撞击是毁灭性的，造成了101人丧生的悲剧。让这起事件格外引人关注的是随后发生的所谓鬼魂遭遇事件。在事故发生后的数月和数年里，机组成员和乘客都报告说，他们奇怪地看到了已故飞行员鲍勃·洛夫特和飞行工程师唐·雷波。据说，这些幽灵在多个地方出现过，包括东方航空的其他飞机。这些飞机曾抢救过3星号的碎片。据报道，这些遭遇从看到驾驶舱内的机组人员，到与乘客互动。乘客认为他们是在与真正的飞行助手互动，然后发现这些机组人员已在401号航班的事故中丧生。这些超自然的经历在东方航空公司的员工和整个航空界引起了普遍的焦虑和超自然的猜测。这些事件促使东方航空采取措施，他们拆除了从401号航班上回收的部件，并用新的部件替代，以减轻机组人员和乘客的担忧和恐惧。航空公司还为员工实施了一项全面的支持计划，以解决那些参与事故和随后鬼魂遭遇的员工所经历的情感代价和创伤。
东方航空401号航班事故的影响远远超出了悲惨事故本身，它强调了机组人员在飞行关键阶段的意识和注意力的重要性。这起事件也揭示了创伤事件对航空人员的心理影响，从而在行业内建立了更好的支持系统和咨询服务。虽然怀疑论者认为鬼魂的遭遇仅仅是巧合或夸大其词，但围绕401号航班的故事仍然吸引着那些对航空与超自然现象的交集感兴趣的人们。这起事件提醒人们，悲惨事件的影响可能超越物理范畴，在事件本身发生很久之后，仍会影响人们的观念和信仰。航空史上充满了令人兴奋而又神秘的事件，这些事件给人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在即将发生的空中事件中，小精灵的传说消失了又出现了。这些飞行、大胆的绑架、结构性故障和幽灵般的遭遇，在航空安全标准的配置和我们对未知事物的集体迷恋中发挥了作用。这些事件提醒我们航空旅行的不可预测性，以及不断监视、进步和深入了解开放天空中可能出现的奥秘的必要性。下期视频再见。